人生勝利聖經教我的10個不要閱讀心得下。在人生勝利聖經的閱讀心得上，我有介紹了這本書的簡介，以及放了影響我最多的2個部分，但這本書能記錄的地方太多了，所以我閱讀心得下就另外列出人生勝利聖經教我的10個不要，分享給你們。人生勝利聖經真的很鼓勵去買來看看，雖然內容偏厚，這絕對是一本值得一讀再讀的書哦。讀一本等於讀100本偉人傳記，人生勝利聖經，但其實這本書完全是一碗十全大補湯，精華之多沒辦法在一篇說完。所以我閱讀心得下就另外列出人生勝利聖經教我的10個不要，來跟大家分享。這篇的文字量會比較多一些，除了書中摘錄的段落外，我也放上了我自己的想法。那下面就正式開始咯。1. 別只因為輕鬆就選擇簡單的目標。美國前眾議院院長 Newt Gingrich，如果你是一隻獅子，你一定有辦法捕到田鼠吃下肚，但田鼠那微不足道的營養，完全不夠你找它耗費的能量，所以你會慢慢的餓死。你該選擇的是去捕捉羚羊，雖然那會更加困難，但一旦你找到後，不僅能完全填飽肚子，你在自尊上也會獲得很棒的成就感。把所有時間拿去捕田鼠也許很不賴，能夠一直看到成果，但放遠看卻是死路一條。這段話就是在說明目標選擇的重要性。有些看起來很困難，但長遠看卻是報酬很高的目標，千萬不能放棄。你可以先把終極目標訂好後，再拆分成很多的小目標去分階段完成。就像獅子想吃羚羊，它必須要先練跑、學匿蹤等等的。每當完成一個小階段的目標，就鼓勵一下自己，這樣你才會更有動力繼續努力下去。2. 別搞死自己。全美最大獨立音樂網站創辦人 Derek Sivers 有一天我決定要好好騎，只用一半的速度來欣賞路邊的風景。整趟路程我都相當的享受。吃驚的是，最後花費的時間不過從43分鐘變為45分鐘。快樂的慢慢騎和痛苦的全力騎也不過相差2分鐘而已。從那天開始我就告訴自己，別再搞死自己了。這段跟我之前看有錢人的36個微習慣裡面有一段很相似。那本書中提到，某位企業家開車時永遠不開快，因為相差的時間不會很多，但你需要花的精力和承擔的風險卻高上許多。很多時候我們因為急，想要快點完成某件事情，於是用了150%、200%的力氣在做事，而且沒有完成誓不休息。結果你做完才發現，累個半死所花費的時間也不過少5%到10%而已，還有可能更久。以工作來說，其實做一段時間後去休息一下，它的效率會比一直做下去更好。用句專業的經濟術語，就是一段時間後，邊際效益會開始下滑。那該怎麼去安排自己的時間呢？有一個工作的心法叫做番茄鐘工作法，它的大意就是以30分鐘為一個單位，其中的25分鐘你保持高度的專在你手邊的事情上，剩下的5分鐘就是中場放鬆時間，然後循環下去。有興趣的都可以上網查。那這篇文章的最後，我也會放一篇數位時代在介紹番茄鐘工作法的文章，裡面除了介紹的很清楚外，也有提供一些很實用的番茄鐘小工具。3. 別當驢子。全美最大獨立音樂網站創辦人 Derek Sivers 有一隻驢子站在一堆乾草和一桶水的中間，他一下看看乾草，一下看看水，
很為難要選哪個，結果最後他就餓死加渴死了。其實他大可不必這麼為難，先吃幾口草再喝幾口水，不就解決了嗎？所以別這個也想做，那個也想做，然後因為太多事情想做就什麼都沒做。把眼光放遠，你就明白你能先做這個，幾年後再做那個，保持耐心，你就可以完成任何事。4. 別再埋怨每個人是不同的起跑點。點閱率破3億的超紅影音部落客 Casey Neistat。你明白自己永遠不會是一群人裏最好看的那一個，也不會是最聰明、最學問淵博、最懂的那一個。在各方面永遠都有人比你更好，但在某個關於成功且非常公平的事情上，你一定可以比其他人更好，那就是努力拼搏。你永遠可以比旁邊那位家伙更拼、更努力。自從網路開始興起後，酸民文化就不曾缺席。當我們看到別人功成名就的時候，總會套上一些自己的解釋，好讓自己看起來不那麼順。他娶到漂亮的老婆，就越是因為他有錢；他業績好，就越是因為他漂亮。我自己不夠有錢，不夠漂亮，所以我現在這個死樣子也是應該的。盡量別再這樣想了，埋怨是一定會有的，我自己也會，但總要化悲憤為力量。起跑點比別人後面，那就比別人更早跑。跑到障礙物比別人更多，那就多跳幾次。你沒辦法決定自己長什麼樣，生在哪種家庭，但努力程度絕對是能掌握在自己手上的。因為我們沒那麼特別，所以更該特別努力。別看輕自己，任何人都有絕望的時刻。作者 Timothy Ferris。有時候只要感覺到我不是孤身一人的時候，就會變得很有力量。心理學上有一種幫助自己療的方式，就是想想那些你敢冒險的夢，不是啦？想想那些你崇拜的人或偶像，除了想象他們也會遇到這種很失落的狀態，來安撫自己之外，也要思考那他們會做什麼決定，讓自己有動力站起來，讓自己的偶像有和自己站在同一陣線的感覺。下次你也不妨試試看這招歐。6. 別談趨勢。PayPal 共同創辦人 Peter Thiel。作者 Timothy Ferris。我不喜歡談趨勢，因為那代表一堆人在裡面爭個你死我活，你不會想當趨勢裡面的末班車。與其談趨勢，使命感更重要。你應該看到一個大家都還沒辦法解決的問題，想辦法找出解決之道。你推出新產品時，首先不是要問這個新產品比競爭對手好在哪裡，而是要問我有取得第一嗎？換言之，你是否開創了新的產品類別？趨勢這件事情，身為一個廣告操作顧問，好像很厲害。最有感覺的就是關於數位廣告這一塊。當初 FB 廣告在初上線的時候，大部分的廣告主還不太認識數位廣告，不知道它跟實體廣告相比的優勢，因此使用的企業並不太多。所以初期只要有下 FB 廣告的成效都會很好。10年過去了，現在的情況就是各家廠商都在下，競爭相當激烈。除了成本變貴之外，成效的部分也開始下滑。當然，數位廣告的形式也不是各類型廠商能決定的，主控權還是在於平台本身。因此，我舉的例子可能也不盡然的好。我想表達的是，如果你已經晚了一步了，就別在紅海中廝殺，往藍海前進才是一條更為正確的道路。7. 別只花時間防守。最會說故事的行銷大師 Seth Godin。大多數的人花大半時間取手勢，被動反應，玩住手裏拿到的牌，而不是換着拿不同的牌。大家往往樂於改變，而不是去改變別人。只要聽得進這話，你會比想象中更有力量。8. 別只會一樣本事，要會兩個。
3個名漫畫家 Scott Adams， 資本主義獎勵稀罕和珍貴。你如果想成為稀罕人才，不妨結合2個或更多本事，直到沒人能像你一樣，就能異軍突起。你至少要有一樣本事與溝通有關，無論文字或口語都行。所謂本事可以很簡單，像是學習怎麼比世界上75%的人更會買東西，再加上你有熱忱去練的任何能力，那你就有2個技能。熱忱能讓你更容易多下功夫擠進前25%。你如果在第3個方面也有天賦，那也練吧。你很難找到哪個成功人士沒有3把刷子，同時有多項突出技能，跟現在很流行的斜概念很相似。倒是鼓勵現代人能多多探索本業之外的興趣或能力，並把它變為一項收入的來源。因為斜青年的終極目標，其實不是需要具備很多種不同的能力，而是你能夠選擇想要的生活，不被討厭的工作給拘束，做自己真正想做的事情。簡單來說，就是自由。9. 別只想賺小錢，放長線才能釣大魚。全球知名攝影師 Chase Jarvis， 別一開始就想轉蠅頭小利。你該先累積好實力，交出越來越好的作品。以主持播客節目為例，你有2個找廣告商的做法，一般人都選做法 A。做法 A， 你能花3到5成的時間去說服小的廣告商早點下廣告。但等到每集的下載量達到3萬次就容易卡關，因為你忽略了你的本質。如果廣告條件談的不對，那情況就更糟了。做法 B， 你先放長線釣大魚，等到1年左右養出一群粉絲，每集的下載量超過30萬，獲得大品牌的青睞，之後虧越來越大，他們也付得起廣告費。俗話說，欲速則不達。如果你能取慢慢蹲馬步的手法，最後獲得的收益就可以超過10倍，甚至100倍。這段話真的對我獲益良多，因為我現在經營這個網頁，當然也會想要有可以賺到一點錢的商業式，因為如果能有一點實質的回饋，我也會更有動力繼續花休閒時間在上面。所以難免就會想到一些比較短視近利的宣傳方法，或是在決定要不要投入一些成本的時候就會很猶豫，畢竟薪水也就少少的，這個網頁每個月還是有一些成本在燒啊，但看完之後我就會覺得不要急，先把內容做好做穩，讓喜歡這個專業的人可以多一些，到時候再來思考收益，這塊才是正確的步驟。經營牛蛋吐司到現在也差不多1年左右，有時候真的蠻累的，下了班還要讀書。因為我從中收穫真的很多，無論是讀書的量還是網站經營都成長了許多。也特別感謝所有人的支持，期許我自己能把這個網站用得越來越好，讓更多人喜歡焦掉的牛蛋吐司。10. 別太過被動的依賴外在狀況。西洋棋奇才 Josh Riskin， 每次下雨，爸媽都會越天氣不好，不能去外面玩，如果沒下雨，就越天氣不錯，可以去外面玩。這代表我們某方面是依賴外在狀況來決定能不能出去開心一下，因為這樣，我和我的孩子不管外面是暴風雨、暴風雪，我們都會出去外面蹦蹦跳跳玩耍。我們會用美來形容這些天氣。現在每當雨天來臨，我的孩子會越爸，你看雨下的好美。我希望他有這種內在的主宰力，不要依賴外在的狀況。這個段落是我在閱讀完厚厚的一本書後印象最深刻的片段之一。
除了這段本來就在比較後面啦，哈哈哈。這個西洋棋神童對於小孩的教育方式讓我很驚訝，除了點破了一般人的盲點外，他更試圖讓下一代可以脫離這種被外在控制的惡性循環中。如果小孩從小就沒有因為所以我才不能的想法，他在面對任何事情都更不會放棄，因為他知道掌控權在自己手上，而不是其他人事物。看完除了期許自己能避免過度依賴外在狀況的影響外，也立刻筆記起來以後可以教小孩，哈哈哈。以上就是人生勝利聖經教我的10個不要。當然書中還有相當多內容，我實在沒有辦法再放上來了。如果你對於了解成功人士的想法很感興趣，或是你就是希望自己某天可以成就一番事業，那這本書就很值得閱讀看看，相信你也會很有收穫哦。